好似先。我覺得成場的關鍵就是你家具套扣了多少血喎，由頭到尾。家具根本切菜，冇法啦。黐線！你要如果你要專心打家具图的话，一定要先开那个混乱技，把那个小怪全都杀死。对。啊！第一关要存好技能。第一关要存技能太难了。我只要主动。哎，快点给我特殊技啊！刀魔。为什么我还换这么多水珠？哎，我想要水珠也没有，我告诉你，我敲多水珠了，但是我在玩佛三，我在玩暗队，我都想要，我都想要八岁，八岁哦，又被切了。这次很 OK 耶，加油，快点离席！加油加油加油！哎，满血播了家居图，他都没有机会玩你。哎呀，谁了？五遍，五遍，我烧地啦，我烧地啦，唔该三。五遍，来六遍。可恶！我而家就睇佢锁我边粒珠嘅啫，即系睇运气喎。第四有唔系啊？我发觉佢一有强化珠，佢一定系会打咗，一定会补强化珠。强化珠冇锁到啊！咁恭喜你。我用暗怼佢都冇锁我强化，系用水怼嘅时候锁我水嘅强化。我五场玩水，佢都锁我水珠。我其实我觉得蓝美好难用喎，因为咧我成日都唔知道自己有冇摆到珠落去，佢下边个台遮住晒自己嗰个光环。哦，不错不错，杨猪进场，家具图吃屎，吃屎吃屎，家具图要吃屎，换。这次感觉蛮安全的。要加油！吃屎有难度啊！他出不要乱讲话。不要乱讲话。哇！啊！你多给我火珠吧。家具，所以家具组是可以被混乱，但它不能被那个切，不能被切。可是它可以混乱它旁边的，不可以混乱它。要混乱它可以，混乱家具组可以。它不是混乱，说晕眩，它可以晕眩。感觉攻击力好低啊，火队！用火队打，对，你只用火队。你还把一血放进队伍里了。哎，对啊，是干嘛？我就两个，我就八个碎片而已，为什么这样子对我？阿死，我吓吐哎！你要我打双？我对那只熊熊好用吗？我觉得还好吧。还好。你是拿来凑数用的，对不对？
对啊。所以你没有比较，就是其他的火角就对了。被摸神，但是血量比较低，而且那个攻击速度比较低。了解。哎，又伤心了，可以稳刷这个地狱级，只要稳过家居图就好了。已经抓到那个打发了。哎，十块碎片。哎，但是只有两双哎，就是你只有一个掉落。对啊。哎，我觉得现在他自从出了累步之后呢，他把那个运气掉落，就是之前是双五是很好打，现在、就是、我现在是双突破四而已，没有突破五。